杨超越无疑在娱乐界中是一个与众不同的人物，她是通过选秀的方式从偶像中脱颖而出，但由于缺乏扎实的歌唱和舞蹈基础，她依靠出众的颜值和各种情感表达赢得了关注。在早期的舞台表演中，她的出色表现让众多观众对她产生了疑问，这位年轻女子是如何崭露头角的？杨超越在进入影视行业后，尽管她并没有深厚的表演基础或系统的学习，但她依靠自己的美貌成功地演绎了现偶、孤偶、都市和武侠等多种角色，并获得了丰富的女主角资源。杨超越在多个场合都明确表示，她追求的终极目标是积攒资金以购买房产。也许正是出于这样的现实考虑，杨超越在她出道的最初三年里参与了不少于十部以女主角为主题的电视剧，其中包括像《虫子》和《七世吉祥》这样的古装大女主剧。这其中可能是基于个人的期望，也可能是有资本的支持，但这都使人不得不赞叹，拥有颜值和人气真的可以在娱乐中为所欲为。然而由于缺乏系统的表演学习和必要的经验积累，杨超越一开始就面临着各种用于扮演女主角的填鸭式的资源和自己的急功近利，这些因素都没有有效地提升她的人气和演艺事业。然而由于杨超越在剧中表现出的各种幼稚和不成熟的演技未能深入到角色的内心深处，导致她的表达方式仅停留在表面，这使得她在演技方面受到了广泛的质疑和评判。令人惊讶的是，由于接连不断的失败和在每部戏中都表现得千篇一律毫无新意的演技，许多网友开始重新审视这位曾经被称为锦鲤的女孩，尤其是那部被誉为去年夏季第一部扑剧的《七世吉祥》，曾一时间遭到网友的强烈反对。一时之间，杨超越的声誉和人际关系接连崩溃，变成了各种演技教育中的负面教材。在杨超越的知名度逐渐下降，且她的表演才华长时间未被公众所接受的背景下，她已不再受到资本的青睐。七世吉祥播出后，杨超越遭遇了近一年的空档期。在这段时间里，除了在《墨雨云间》中有短暂的客串外，她并没有收到其他影视资源的邀请。幸运的是，在杨超越的抠脚阶段，她终于意识到了自己存在的问题，并对自己的未来进行了冷静的思考。在那段没有演出机会的时光中，杨超越选择了周迅创办的山下学堂来进一步学习和提升她的表演技巧。尽管杨超越的学习时长并不算太长，但在摆脱了之前频繁加入团队的冲动之后，她真正的开始反思自己的不足，并在表演技巧上实现了进步。尽管杨超越的演技有所进步，但她仍然没有恢复到过去的辉煌，也没有获得任何值得期待的女主角资源。然而杨超越在摆脱了作为流量明星的标签之后，选择了走上话剧表演的全新道路。你得明白，相较于不断重复的 NG 重演，后期还可以通过多种剪辑手法来修正某些不足之处，每一场话剧都是在舞台上实时上演的。显然演员需要具备更高的台词基础和情感感染力，这对他们的演技提出了极高的要求。辛芷蕾在《花少舞》这部作品中曾经提到，话剧的表演是相当困难的。观察杨超越在她的首部话剧《你好疯子》青春版中的剧照和排练现场的表现，可以明显看出她那淡雅而淡雅的妆容已经失去了以往的甜美和活泼，取而代之的是角色所带来的沧桑感。观看过相关彩排的网友坦言，无论是在台词输出、角色形象的创新，还是在演技的细腻度上，杨超越都实现了显著的进步。杨超越的眼神不再是空洞的，她的表情控制也变得更加精准，呼吸的感染力和爆发力都让人看到了全新的杨超越。很明显，这样一个更加贴近民众、故事情节丰富的角色，可能会更符合现代杨超越的个性和风格。毫不夸张地说，如果《你好疯子》的首次公演能够取得成功，那么在演技方面有所突破的杨超越也有可能赢得业界更广泛的赞誉和认可。尽管我们可能还不能在短时间内获得过去的资源，但对于被称为演员的杨超越来说，这是他重新开始的关键第一步。